你好，欢迎收看阿嘉论，我是杜詹林。马拉卡2021财政年第三季净利按年增长 32%， 首三季的核心净利达到联昌国际投研究全年预期的 85% 以及市场预期的 83%， 表现超出预期。在营业额按年下滑 5% 的情况下，核心净利还可上扬 11%， 归功于自然花乐 Alan Flora 业务的强劲增长，带来了高过预期的赚幅。展望未来，自然花乐能够为开发废物转换能源业务创造协同机会。该集团也正在探索进军危险废物管理、港口废物处理以及再生能源等新商机。行家调高未来三年盈利预测3%至5%，维持10/05的目标价以及增持评级。